这么巧，有话你就直说。你就不好奇我是怎么找到你的吗？你要干什么呀？那个，我那天晚上喝多了，不好意思。哎，咋这么多年感情了，你应该不会这么小心眼是不是？真生气了。你觉得我在跟你闹玩？是，你说你这两天微信你也不回，电话你也不接，去你家找你，你也经常不在家。我想跟你说，终究是我多余。你怪我放荡不羁、爱自由了。和好了，行吗？我保证，我错了，我下回再也不出去喝酒了，好吗？你知道吗，李可凡？十年，我整整等了你十年。我以为你玩够了，终究会回来我身边，但是发现是我错了，是我太自信了，终究是我太高估我自己。可是你从来都没有让我安心过，我不想再等了。